3D 列印技术又在进化，现在不只限于 PLA 塑胶材质，还可以做出像我手上这一个细小金属零件和金属工件。粉床式3D 列印里，机器左右来回一层一层铺粉，用雷射扫描固化粉末，做出高致密度的金属零件。去用雷射去烧结堆叠那这是属于比较精细的一个产品，比如说牙科的或者是装饰品、金属装饰品。熔复金属3D 列印，这次加上雷射熔复模组，熔金属粉末形成工件，还可以用 CNC 加减法复合，让零件快速成型并做精修。航太件我们知道，一旦它有那个缺损之后，它一定要去把它整个工件替换掉。但是有这个技术之后呢，它可以直接做修补之后，然后再做那个稍微的加工之后，这个零件又重新活了过来，又可以再重新使用。台湾3D 列印发展无限，不只是机械零件，连牙齿模型和鞋子制作也走向数位化，创造广大商机。传统开模做一个鞋子的中底和大底大概要8分钟，现在用3D 列印的方法只需要6分钟。如果平均一双鞋子我们的制造成本是200块的话，各位可以算一下。12亿双再乘200块台币，那这个就等于说将近3000亿的产值。金属3D 列印近年兴起，在航太、汽车和医疗上都已有成熟收割，让未来发展备受瞩目。当然现阶段它的应用还没有很广那产值是60亿美金。那我们认为未来的它整个复合的成长率应该都是双位数的。从塑胶进化到金属，3D 列印技术跨出一大步，革命发展为科技产业带来便利与帮助。东森财经新闻李仲祥、陈维佑台北采访报道。